8888阳光预算，随机植物占戴夫。听说这次又得吃金克拉了。首先，随机植物。我这运气啊，真是太一般了。如果不吃金克拉的话，光凭冰光还真不一定能打过这个戴夫呢。OK， 阵容差不多就这样，咱们直接请出戴夫开始挑战。打前面这些普通僵尸肯定是没有什么问题，咱们直接快进一下，来到戴夫的第一次低头。OK， 戴夫低头了，咱们看看咱们的冰光火力究竟怎样。哎，这是运气来了吗？戴夫一个冰球吐在了第一路，咱们第一路没有植物呀。然后一个回合结束，戴夫浑身上下没有任何变化，没有办法，请出咱们的金克拉。吃完金克拉，正好戴夫低头了。我去，这火力啊，太可以了吧！瞬间戴夫倒地了呀。最后，小伙伴们，你们喜欢看植物吃金克拉吗？好了，玩具再点关注，咱们下期见。